5号电池没电了，只有7号的，那怎么用呢？给大家分享一个方法。其实呢，我们可以用个钢丝球，用剪刀把它剪下来一小块，然后呢把它放在弹簧这一面，接下来把这个小电池装上，你来看也可以正常使用。废旧的手机充电线不要扔，还有大用处。把这个小头剪掉以后，拨出线头，然后插在插排上面，这样的一个非常好用的修灯神器就制作好了。用它来检测灯珠，非常的好用。5微发的电容坏了，手里面没有一样大小的电容，其实我们也可以找2个2.5微发的电容，给它并联起来，这样呢，它们也是一个5微发的电容。空气开关侧边的这个大孔，它是连接漏电保护器的，把螺丝刀伸进去就会跳闸，而这个小孔的作用就是把铁丝穿过去，在检修的时候就能防止误合闸，非常实用哦。电视机开机黑屏，有声音，但是呢背光灯不亮。我们首先呢先要检查背光灯上面这2条线，然后找到主板上面这个插头，在这个插头旁边是有一个升压二极管的，如果这个升压二极管击穿短路了，我们给它换了以后就可以修好。废旧的电水壶不要扔，我们可以用它制作一个气化炉，你们看这个效果非常的好用啊，一点烟都没有。这种4角的开关怎么判断它的好坏呢？首先我们把它先打到开的位置，然后呢来测一下这一侧，如果指灯亮就说明它是导通的，再测另外一侧，这一侧也是导通的，就说明这个开关它就是个好的。LED 灯坏了以后呢，千万不要扔，我们只需要找一个遥控器，在上面呢给它接上2条线，用它呢就可以快速的修好家里坏掉的灯。你来看，就这样来检测，如果检测到哪个小灯珠不亮了，我们就把它抠下来，短接住就可以修好。怎么用望远表查找线路的断点？我们首先先把这条线接在火线上面，然后把望远表调到20伏的交流单位，把黑色的表笔在手上先缠一个5、6圈，然后我们用这个红色的表笔就可以检测到它的感应电，顺着这个线往下面走，如果这个感应电突然降低了以后呢，就说明断点位置就在这边。你来看到这儿突然降低了，上面是有电的，然后呢它的断点就在这个位置。我们看音箱或者是功放机没有声音，或者是有时候有声音，有时候没有声音，或者是声音呢非常的不清晰，比较杂乱，像这个毛病大部分都是这个音量开关坏了。把它拆开以后呢，换一个这样的音量电位器就修好了。这个呢就是音箱的一个通病。电磁炉刚开始的时候可以加热，加热一会儿就停了，不加热了。首先呢，先用手摸一下这风扇下边有没有风，如果没有风，风扇不转，就说明风扇坏了，我们换个风扇就可以修好它。音箱上面的充电口坏了，我们不用换这个充电口，也可以把它给修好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简单又好用的方法。首先呢，我们就把这条充电线用剪刀给它先剪掉，然后呢，拨出线头后，里面我们只留下黑色和红色。接下来在这个外边打个孔出来，然后把这条线给它穿过去，把黑色的这条线焊在充电口的金属壳上面，然后把红色的这条线焊在第5角上面，然后呢用热熔胶给它固定一下，就是这么简单，又可以充电使用了。找一节纽扣电池，在废旧电脑主板上面再拆下来一个电池盒，将2节硬铜线分别把它焊在电池盒上面，然后再安装上电池，一个非常好用的修灯神器就制作好了，用它来检测灯珠非常的好用。内6角扳手的一个秘密，很多人都不知道，今天呢我来给它曝光。先用这个平头先把螺丝拧松，然后呢再用这个圆头，这样呢就可以任意的找角度来拆螺丝使用了。终于不用到处借工具了，入手了这套螺丝刀套装，各种奇葩螺丝我都用它拆卸，三角、梅花、工字形、内6角，常见的型号它都有，平时维修插排、组装玩具或者拧个桌子椅子的螺丝，用它都很方便。内部有棘轮装置，晃动手腕就可以了。开关跳闸有4种原因。第一种，合闸之后马上跳闸，这个灰色按钮弹出，说明电路存在漏电的地方。第二种，合闸之后马上跳闸，但是这个灰色按钮没有弹出，并且听到砰的一声，说明电路存在短路的情况。第三种，合闸之后过一会跳闸，并且开关的侧面和正面发热，说明开关内部有接触不良的情况，需要更换新的开关。第四种，合闸之后过一会或者一用大功率电器就跳闸，但是跳闸以后开关没有发热的情况，说明是电流的过载跳闸，需要更换一个大一点的开关或者漏保。学会的点个赞。这个方法一般人我不告诉他，很多人可能也不知道。大家看看啊，螺丝卸了，这里边是个什么东西？你在切割东西的时候，这种像切片的时候，加一个胶皮垫，
即使崩片炸片，螺丝也不会卡死。大家记住，2个钥匙，1个电池，制作出世界上最锋利的电热刀，它可以切开世界上任何东西。泡沫板在它面前只需要瞬间就可以被切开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原理吗？大功率带灯船型开关，适合咱们家里的电饭锅、电饭煲、电热锅、电饼铛。开关坏了直接更换，插线也非常简单，直接插上就可以使用。家里的电炒锅最容易坏的地方就是这几个开关，平时备上几个通用型的，哪个坏了不亮了就把哪个拿掉，换个新的就行。接线也不用焊接，都是插头式的，怎么拔掉就怎么插上就可以了，非常简单。洗衣服的时候波轮不转，但是呢可以听到电机转动的声音。像这问题，我们首先看一下这个皮带有没有松动，如果它松动了，把它调紧一点就可以了。如果它没有问题，那么像这种情况就说明是这个减速器坏了，我们换个减速器就可以修好它。像这种薄膜按键坏的是比较多的，当出现按键失灵以后，怎么判断是不是这个按键坏了呢？我们首先看啊，像这个薄膜按键它是有2层的，比如这个开始键不能用了，我们把它反过来，这个里面呢可以看到有2条线，下面这条线顺着这条线，我们找一下这个线它这个位置，顺着走到这边之后，然后呢可以看到这条线是从这边出来的，是第一角上面，然后呢再看一下另外一条，就是这条线顺着往这边走到之后，然后可以看到它是第2角上面，然后呢我们在主板相对应的这个第2角和上面这个第1角用个镊子给它短接一下，如果短接了以后这个机器可以正常使用了，就说明是这个薄膜按键坏了。怎么判断这种小水泵的好坏呢？它的输入电压是8到12伏，我们可以找一个这样的12伏的电源，然后呢在它的红线上面接上电源的正极，白线上面接上电源的负极。如果可以听到电机转动的声音，而且呢它上面这2个管有一个管是排气，有个管是吸气，就说明啊这个小水泵它就是个好的。电烙铁突然坏了，晚上买不到，我就用火机做了一个应急电烙铁，怎么样？等待命运安排，我的春风何时来？带我走向大海。谁能想到感情还能出卖？让我渐渐明白，不能置身事外。还好乌云已被拉开。一位电工朋友去工地干活的时候，发现忘了带灯头，于是呢自己用铜线做了一个灯头。你来看，这样拧上去也是可以用，但是呢他发现非常不安全，于是啊他找了个饮料瓶，先从瓶盖上面捅了个窟窿，然后把饮料瓶剪成2半，这样呢把它烫上去以后啊也是可以用的。你们说这样用怎么样？汽车放太久了不开，电瓶就容易亏电，如果倒着车充电吧又太费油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用这种多功能充电器充电，它还有一个修复模式，对于一些亏电太严重充不进电的电瓶进行一个修复，只需要把黑色的夹子夹在电瓶的负极上，红色的夹子夹在正极上，充电器上面会显示电瓶的电压，我的是 12.1 伏，还剩40%的电，说明啊车放的太久了没电了。充电的时候上面还会显示充了多少的电，这样以后再也不用担心电瓶没电了。电水壶上面的开关是怎么工作的？首先先把它打到开的位置，然后呢下边有个金属弹片，这是它的核心元件。当把它往上面按的时候，你看这开关它就会跳开，是吧？它在运营当中呢就是啊，当电水壶烧开水以后，水蒸气接触到这个金属弹片，达到一定温度以后啊，它就会变形，然后呢把它给顶开。给大家来演示一下，先用个打火机来测试一下。你来看，首先呢先把它打到开的位置，仔细观察这开关变化，你看达到温度后直接就跳开了，这就是它的工作原理。电磁炉总是烧保险，换了一大堆都烧坏了，除了我们要检查 IGBT 和整流桥以外，重点呢还要检查一下 IGBT 旁边的这个18伏模压管，如果它坏了以后也会出现烧保险。除了检查它以外呢，然后在 IGBT 旁边这2个3极管也需要检查，如果它坏了以后同样也会烧保险。
家人们，今天教你们一个生活小妙招，就是你用这个电钻钻墙的时候吧，你就整这么个矿泉水瓶套上，完事儿钻出来的这些水泥啥的，你全接住了，你干净卫生啊。松香和助汗膏到底哪个好用？今天我们来做个对比。道线沾上松香，轻轻松松焊接上漆；用助汗膏也能轻松焊接。接下来我们再用白钢刀测试一下，沾上松香，助汗膏也涂上。注意看松香这边加热后，焊锡呈小柱子形状，根本不往上面粘。再来看助汗膏这边加热后，焊锡直接推入，助汗膏融化蒸发，带走金属上面的氧化层，焊锡直接紧紧贴合在焊接处。松香焊接属于虚焊，一抠就掉，助汗膏焊接怎么刮也不会掉。焊接金属材质还得是助汗膏。就这么个小玩意，有多少人不知道给家里备上2瓶就是这款机械轴承润滑油？不管是大型机械还是小螺丝螺母都可以用它。它不是机油，而是微分子的润滑剂，可以长久润滑不生锈。像是家里的自行车链条卡顿，门窗一响拧不开的螺丝螺母，都可以用它，就这么滴2滴就能轻轻松松。而且各种狭小缝隙它都能伸得进去。关键这东西还不贵，放也放不坏，建议家家多备上2瓶。这个长得像二极管一样的小元件，它叫做磁柱电感，在电路板上面用 L 表示。如果我们用腕表测量的时候它不导通，就说明它已经损坏了。这个长得像贴片电容一样的小元件，它叫做贴片保险丝，有的个头大，有的个头小，也有的中间这个字母不一样。不管是哪一种，如果我们用腕表测量的时候两边不导通，就说明它已经损坏了。空气炸锅运行正常，但是呢就是不加热。我们首先把上面的盖子给它拆开，然后呢找到发热盘上面的2条线，用腕表来测量一下。如果上面有220伏的交流电，像这种问题都是说明是这个发热管坏了，我们换个发热管就可以修好它。你注意过没有？空开旁边把螺丝刀伸进去一拨，空开就跳闸了。其实这个孔一般用来连接漏电保护器，给空开加上一个漏电跳闸的功能。你学会了吗？像这些贴片电阻，我们不需要把它拆下来，也可以准确的测量出它的好坏。比如就这个473，这是一个47千欧的贴片电阻。我们在测量的时候你来看，只要它的阻值不大于47千欧，就说明它是好的；如果大于47千欧，就说明它是个坏的。再来测量另外一个512，这是一个5.1千欧的，我们来测量，你看显示是5.1，只要不大于5.1，就说明它就是个好的。电磁炉烧保险，大部分都是 IGBT 烧坏了。我们在更换 IGBT 的时候，一定要检查一下 IGBT 旁边的18伏稳压管，如果它坏了以后，你如果不更换的话，它还会烧 IGBT 和保险。都检查完以后，还要重点检查一下旁边的这2个对管，就是 S8050 和 S8550 这2个3极管，这是对管。我们其实呢用腕表有的时候测量不准确它的好坏，所以直接把它换了以后就可以彻底解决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，水龙头拧到底之后总是歪的，不拧到底又会漏水。今天这个视频教会你该怎么避免这种情况。其实很多人在缠生料带的时候，缠法是错误的。首先我们不能直接平着缠，而是要先把它搓成细条，对着螺纹从里往外缠，大概缠到一半的时候再改成平着缠，这样最后缠出来就是锥形的，前边细后边粗。现在我们再来拧，你会发现前半段很好拧，但越往后会越难拧。等你拧进去一大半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即使不拧也不会再漏水了。如果你想再拧一圈，它也一样可以拧到正的位置，并且不会漏水。怎么样？这个实用的方法你学会了吗？可千万不要这样关定时器了，因为弹簧处于吃力状态，这样关定时器特别爱坏。现在人工又贵，找人修花不少钱。正确的做法是等它时间走完了，再把门打开，拿出衣服。在爱与不爱间徘徊流连与挣扎，那时的我和你常常相遇在樱花下。这是一套通用的电热水壶上下耦合器配件，家里的电热水壶坏了，大多数都是它的问题。拧下螺丝，打开盖子，耦合器都是螺丝固定的，
插头也是免焊接的，把旧的拆下来，再把新的装上去，把线往上一插就可以。开关坏了也可以单独更换，这样修复后又能多用好几年。DJ bought that remix. You know what to do with that big fat butt. Wiggle, wiggle, wiggle. Taking me.